不是说谈完公事一起吃饭吗？怎么一谈工作就把老公忘了？陆总可能误会了，我过来找苏北呢，只是谈一下跟西亚三方合作的事情。顾经理是不是找错人了、啊？谈合作不是来找我吗？况且你已经找上云帆了，这是搞哪一出？那不是因为陆总迟迟没有回复吗？所以我就过来找熟人行个方便而已。不过现在既然陆总已经答应了，那我这一趟也算没白来。我答应了？ 顾经理是不是又自作多情了？我跟我老婆还有事情，失陪了。哥，这是奶奶让我给嫂子带的汤。接回去，跟奶奶说以后不用准备这些。可这是奶奶好不容易给嫂子熬的，说是对孕妇好。要是就这么拎回去的话，奶奶肯定会伤心的呀。你怀孕了？对。 她怀孕了，所以顾经理，请你以后自重。嗯、你回去一定要如实跟我说，你们刚刚谈什么工作了？嗯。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啊？或许吧。 说，你跟顾言什么关系？合作关系。合作关系。嗯，我怎么不记得我们幻真有什么业务要跟他这个小小的经理对接？嗯，你这是又吃醋了。你因为他推掉我的邀请，我是不是应该吃醋？啊？而且。 你对他笑，你都没有这样对我笑过。哎呀，我和他真的是在谈正事儿。顺便跟你汇报一下，思雅呢对我们研究的透染工艺很感兴趣，但毕竟它存在不足，而故事的市场占有率我们又望尘莫及，所以你要不要考虑一下三方合作？你真的想三方合作？ 目前看来，三方合作更有助于我们拿下 C 雅。你确定不是为了顾言？公私分明。顾氏虽然它的占有率确实我们望尘莫及，但他们思维僵化，而且又不注重电商平台。给我一年的时间，我就能超越他们。 虽然我们的透染技术还存在一些问题，可这场争夺我们不一定会输。嗯，嗯嗯，<laughs> 陆南，你是狗吗？你可以咬回来。啊。哎哎，老、哎，no, 不是我这儿，是这儿。<laughs> 陆南。 路南、啊，你不傻，这买卖怎么挣钱也不用我教你，趁你那破技术还值钱，赶紧卖。顾总，我以为你今天邀请我来是好好跟我谈三方合作，原来是劝退帖啊！既然我们的技术不成熟，那顾总，你干嘛白花这笔钱呢？ 故事能走到今天，一，经营有方；二，广结善缘。因为你们公司三天两头出事儿，我既是你同行，也是你前辈，能见死不救吗？就当我做善事了，救济你一把。顾承泽，我发现你的愚蠢，真是无孔不入。陆南，你再说一遍，哥。我原本以为你只是智商低，在现在看来。 那个球根本就是空的。